跟人比不了。你现在咋真自卑呢？啊，你说你喜欢他，他也喜欢你，就差一层窗户纸没捅破，你说你俩多难受吧？我知道这事儿，你说完我都懂你，但是你说实话，你喜不喜欢李月彤？你要不喜欢李月彤，你能为他做那么多吗？啊，你拿我当傻子的？开什么玩笑啊！啊，我所做的那一切的一切，我是同情他，你知道吗？谁说我喜欢他呀？啊？他哪儿值得我喜欢呢？啊？他是女人吗？嗨，我每天讨好他，就完全是因为我爸我妈。我怕他回家心情不好，导致我爸我妈看着不舒服。我爱他，我喜欢他，开什么玩笑？他哪能让我爱上他呀？他根本就不是个女人。坐坐。这都是你们喝的。这都撤走不少空瓶了。行，我今天也陪你们喝点。来。我知道你心里不痛快，你就好好发泄出来。痛痛快快的醉一场，等明天酒醒了，一切再重新开始，行吗？重新开始，可能吗？跌倒了就要重新爬起来，这是人的本性。张朵，你怎么抗击打能力这么差？你这个样子我看不起你，你知道吗？凭什么抗击打能力就得强啊？为什么打我呀？为什么呢？告诉我呀。咱们不是在同一个起跑线上，如果是你未必比我强，明白吗？行，你有本事，你有能力，那就证明给我看，受点打击就地辞职信，这算什么有本事？有本事你就成功了再辞职。别拿导师那感觉跟我说话，我自己的事儿我自己知道。只要你留在冷色，就有翻身的机会。如果就这么走了，你就是永远的失败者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不需要你同情。我希望你马上走开。你这喝多了，过分了，不想见到你。我和吴总已经求过情了，他不会让你在这个岗位上待太久的。你要做的就是坚持，再坚持一下，行吗，张董？这不是你以前教育我的吗？不需要你同情，也不需要你可怜。我没有同情你，我是把你当。朋友，不要说了。如果让你父母知道你辞职，他们会多难过。你替他们想一想。这是你的辞职信。但我从来没有收到过。你怎么好赖话听不出来呢？
喂，岳童啊，我是大头。哎，那个我爸现在在丁灿家，我爸帮他打扫啊。那个你爸比较了解他，一会儿你过来帮我看看，看哪个做的不足啊，哪个做的不到，我再帮他收拾收拾，行吗？你过来帮我看看，啊，不是。一言为定啊，一定来啊。好，好，谢谢岳童。好，怎么样？还行吧。嗯，还行。就这什么味儿啊？那个消毒水的味儿啊。嗯，你跟丁灿太不一样了，他那么小资的人怎么能允许房间有消毒水的味儿呢？他不喜欢，那我去买一瓶空气清新剂行不？那更不行，那都是化学勾兑的，对人体有害。要是有香薰啊、精油啊，倒是可以。哦，那我去买去。哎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算了算了，没事，我一会儿就回来。那个。你开车来的吧？车能方便借我一下？哎呀，我这来帮忙还得负责出车啊。那算了吧。哎，你等等，开玩笑的，给你吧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小心点啊。没事了，我回家小心。你回来了，啊！大头让我过来帮个忙。你怎么也在这儿啊？他让我过来帮他参谋一下。嘿，可以坐吗？你的家当然可以坐了。大自然中最精彩的瞬间，莫过于猎捕的生死时刻了。苗姐啊，进攻捕获，我听说你过去是卖报纸的是吧？而对于生活在食物链底层的动物们来说，在这场生死报社不就是卖报纸的吗？报社的主编，那就是我们看的报纸都是你给编出来的是吧？怎么说话，那是无记者真实的报道，一个字一个字写出来。我们一起走过2012，一起开心，一起跃升。那天咱吃饭那天，我感觉你好像挺怕你媳妇儿，是不是？我怕他们。一起面对。那可不。一起喝彩。你看那天你刚要说话，完了你媳妇儿给你个眼神，你就坐下。我瞅我挺累。康师，那是啊，我对他的一种爱。那我的呢？等我。看电视吧。分享欢乐，纵享丝滑。这偶像剧你得看看，没意思。看《动物世界》吧，这所有这些都在帮助鳄鱼变成一个长着尖牙的鱼雷。太凶残了。
兄弟，你说这个狮子要和那鳄鱼他俩干呢，他俩谁能干过谁呢？在他们生活的沼泽地，他们俩鱼类的供应无法满足他们的需求，因为也许他们不生活在一个区域的嗜好，以及他们对陆地行动的超强适应能力，使得他们有能力扩大范围的猎物。聚焦新闻热点，洞悉时事变幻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凤凰焦点关注，我是安东。围绕南海争端，菲律宾小动作不断，试探中国的底线。专家呼吁以共同利益为契机，陆台合作才是解决问题的王道。利好出台，南海问题老探讨啥呀？翻身，探讨三大洋行联合探讨的，营造宽松环境，全球经济南海那边红色警报。他小的时候啊，经常玩一种游戏，就是两个人面对面站着，互相用眼睛盯着对方，谁先眨眼谁就输了。你看，这老哥俩还认真了。这个败家大头怎么像人间蒸发了似的，还不回来了？你是不是跟我在一房间坐的很难受？我就感觉，要不这样吧，一会儿请你出去吃个饭。算是我给你赔罪，行不行？赔什么罪？该说清都说清楚了。说清楚什么？你怎么不依不饶的呢？那你还要怎么样啊？那你把那个，把这瓶酒都喝了。这心还没开封呢。这不算是赔罪吗？冰箱都装不下了，你给他买这么多吃的东西啊？俩孩子上班忙，没工夫买。我给他们俩呀都备点儿，这个肉啊、菜呀、啊，半个月都不用出去买去了。走我也放心了。你们这真是要走啊？待的差不多了，也该回去了。我农村的房子扔挺长时间了。地啥的都垫着。亲家母，这趟来北京啊，我心里高兴啊。你看儿媳妇我也看见了，老头病呢也治好了。感谢亲家母帮忙了啊！哎呀，咱都是一家人了，这么客气，真是。就是月童吧，你看他没啥功夫啥的。你看我做饭呐、炒菜这个手艺，要是交给他。那就好了。哎，亲家母啊，你看这个月童啊，这工作实在是太忙了，你也看见了。你说他哪有时间做饭呢？那个，这不是闲着呢吗？
他可以学呀、啊。哎，这现在有名的大厨啊，全都是男的。你说张铎那么聪明，他一学就会，他做菜呀、啊、肯定好吃。张铎可不能做饭做菜的，做饭做菜这活啊，都是女人干的。老爷们儿做啥饭呢？谁家老爷们也不做饭？我的意思啊，就是不用吃那点好的呀，咱不像饭店似的啊，哎，做七个碟八个碗的，不用那个。你比方说月童回家来啊，哎，洗个菜啊，做点饭啊，打点水啊，给老头洗脚丫啥的，都没事。你说我结婚的时候，亲家母，我这一天的心里头啊，就给家里头，哎，忙前忙后的。你说喂猪啊，哎，打狗啊，喂鸡啊，这活都是我的。哎呀，亲家母啊，这家呢是确实是很重要。可是工作也很重要啊！你看啊，咱们城里跟你们农村不一样，你们农村你说有点自留地，咱们种点粮食，种点蔬菜，养个鸡、养个猪啥的，啥都不用钱是吧？你说咱那城里，你这来也看见了，柴米油盐酱醋茶，哪样不要花钱，是不是？哎，亲家母啊，这还有，他们以后啊还要生个孩子，你说这不工作哪来钱呢？给我生个大孙子。对呀、啊。亲家母啊，你这一句话呀，把我心里话都给我说出来了。哎呦，这就叫英雄所见略同。询问旅游纪念品开发销售情况，对贵州推荐文化。你刚才说啥玩意儿？这么说吧，就是说咱俩想到一块儿去了。哦，你看我还没听明白。金金花，我瞒你说，在你们没来北京之前，我就让月童检测排卵，准备培养下一代了。月童的卵出啥毛病？你可真逗。那个，我这不是跟你通俗点说吗？就是。什么时候怀孕最合适？这是科学啊，这很重要啊。要不我说嘛，这个有文化的呀，跟没文化唠嗑啊，费劲。让你尽孝了，亲母。哪里哪里，不会不会。那个这么的，咱们打个电话叫他们回来，晚上好好给他俩上上课。行，听你的。哎。社会的进步靠什么？人，家庭是由人来组成的，是社会的最小单位。家庭稳定了，社会才能稳定。第五，妈，您到底想说什么？直说行不行啊？你这孩子怎么这么不虚心呢？你看人张铎，他都睡着了。亲家，你老丈母娘在这讲话，你干啥呢？起来，听着。啊，那行，我就长话短说啊。这个张铎啊，你们已经经历了一段婚姻生活，你认为彤彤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彤彤，你认为张铎怎么样啊？还行吧。那就好啊。那个，我们双方父母啊一致认为，你们自从组建家庭以来，是上孝敬父母，下团结妹妹，你们做的是非常的好啊。现在呢，你们的经济基础已经有了，这身体基础呢也基本上都有了。那么下面的主要任务呢，就是要准备要一个孩子。啊，从现在开始。到明年春节是你们的备孕阶段。停！妈，您再说一次，你要我们干什么？就是让你呀，给我们老张就是生个大孙子。对，孙女也行。啊，对。不可能！妈呀，这个要孩子这事儿吧，这可不是说要就能要上的。说啥呢？那怎么不是想要就要呢？让你们要个孩子，怎么不是让你们杀人？干嘛呀？爸，你不知道，我们现在呀，
还年轻，属于创业阶段。创业，我创业阶段不也要的你们吗？别说话，你听老丈母娘讲。儿子，他说我明白，就是说哈，他怕咱们这。我跟你说，你看你妈没文化，咱们也按那个那叫什么，那科学，对，咱也按科学那么走。对，不是说让你们说马上要那意思哈。对对，我们这都是有计划的。啊，当然了，我们也不是说让你们明天就怀孕啊，也没那么快的。对，没那么快。对，但是呢，从明天开始，张铎，你要戒烟、戒酒、戒咖啡。像今天你这样喝得醉醺醺的样子，以后是不能再发烧了。哎呀，还有月童呢，你呀也多吃点好的啊，别老吃那些面包啊、饼干的，没啥营养，把身体养胖了，白胖白胖的，才能生孩子。你说是不是幸福哈？嗯，让我胖，还不如让我死呢。这孩子。这孩子真是看你说的，张铎啊，你也太瘦。你呢，要好好的锻炼身体，你别老是坐在电脑面前，那样对身体很不好的。说了好几回了，这孩子，那电脑它有微电波，刺激大脑，完了还影响下一代。是，玉彤也是啊，他俩你说听听的，抱个电脑，给屋就玩电脑，你玩那干啥呀？你俩出去没啥事溜达溜达哈，哎，锻炼锻炼身体。不挺好吗？对，月童现在主要的任务啊，就是吃好睡好养好啊，这田肥了才好种地，对不对？静姐啊，你说的太对了，月童啊，就是不注意调养身体啊，一天你说吃多不好啊。月童啊，你跟妈说，哎，你想吃啥玩意儿，妈给你买去啊。你要是买点鸡呀、鱼呀、肉啊，这玩意儿对身体好，是不？哎，肯定我妈不让你腻着，你放心。妈，您就别操这个心了，你明天不是要走了吗？对呀，妈，明天你们不就走了吗？庆国啊，要这么的，明儿我都不走了，我走啥呀？什么？月童要怀孕了，啊？妈呀，嫁到我们老丈人来，妈跟你说，哎，是儿媳妇，跟我这个庆国姐一样啊。你不走不行，我得回去啊。塔皮他儿子生孩子，我必须得回去。老头子，我告诉你啊，我听你半辈子的，这回呀、啊，你就听我一回。以后呢，月童啊怀孕了，是吧？你看我哈，给他那个做点饭，洗衣服，孩子愿意吃啥呢，我得做啥。老婆婆应该做的，是不是？你忙你幸福，你忙你的，你不还有家照顾你吗？哈。不用认字了。幸好买的是飞机票，哎呀，退票呢也不麻烦。这不是麻不麻烦的事儿。你妈，你看伺候月童啊，我就拿伺啊。你会能伺候谁？你能伺候谁？真是你能伺候啥？自个都伺候不明白，你可整不明白，给要出去。我自己也行，我自己也行。不，那个，咱们也不能光让那个爷爷奶奶来费心，对吧？我也来，以后啊，我经常来，咱姐俩做个伴儿啊。青青姆啊，你呀太好了，好姐姐你是。对不起，又是这三个字，为什么呀？哎呀，我尽早想办法让他们早点离开。还有呢？还有就是，我不应该喝多酒跟你发脾气。还有。就是没有了，还有
天去公司上班吗？不去。你要不去，我就把你辞职的事儿告诉你爸妈。你敢？我有什么不敢的？欺人太甚了你。我就欺负你了。我告诉你，狗急了还能跳墙呢。你跳给我看看。我忍了。为了给我自己睡觉营造个好心情，算你走运。西红柿，那我去了。回来了。啊，回来了，你干啥去，大哥？出去。买菜才回来呀！啊，回来，忙着点哈。谁呀？谁？出门也别不带钥匙，怎么才回来呢？给屋里还戴眼镜干啥呢？早上不去看升国旗去了吗？我怕是碰到战友。终于有效果了，再过几天的治疗，这些应该都可以解了。好啊。哎呀，对了，不过他们的体力还没有完全。整个老母鸡回来干啥呀？最好在短时期内不要进行任何。你看你，知道这不给你大孙子买的吗？这鸡能活到我大孙子生啊？鸡能下蛋呐，一天下个蛋，一天下个蛋，咱攒着，给孙子吃点儿。哎呀，老头子。咱俩这趟来北京来的多好啊！月童给俺俩生个大孙子，到时候俺俩跑农村去，你们跟前老同事啊得气坏了，尤其那老饭桶，鼻子都得气歪了，你信不信？你瞧你比喻这些，你要说别人鼻子气歪了，你我还相信。那老饭桶是耙鼻子，他往哪歪？哎呀，说别人没用，我就告诉你吧。月童生完孩子，咱得抱农村去，你看见歪不歪？你一天别大孙子大孙子，万一要是孙女呢？你还不抱回家啊？用啥孙女生孙女啊？你妈给我的秘方，宫廷秘方啊，可准了。咱俩药有毒啊，我就按那个方药的，你看生是不是效果？准啥准？我妈把秘方给小凤凰了呢，小凤凰连生四个丫头。你可拉倒吧，那是小凤子。没按那个月份掐，他自个整错了。我们接下去的整行没有用。哎，这鸡呢？呀，老头子，鸡搁沙发上呢，快点给抓下来！快帮我抓鸡呀！啊，月童回来还生气呢，快！现成的坑给你，我给你找一找啊。哎，
麻烦您了。哎，这有个岗位适合你啊，我给你问问啊。喂，保洁部老徐吗？你过来一趟。哎，好嘞。总监，巩俐，你怎么了？总监，张铎哥他又是张铎。我说孔丽，我知道你喜欢张铎，但是这是在办公室。你喜欢谁我管不了，但是你不要把情绪带到工作中来。每次都因为这个事情愁眉苦脸的，更不要因为感情的事情影响了你的职业前途。总监，我觉得我可能就是你们说的那种特别没出息的人，我并没有特别明确的职业规划，我的理想就是找一个好男人，踏踏实实安安稳稳的过一辈子，等我老了以后事业什么都不重要，重要的就是陪在我身边的好老公，还有一个家庭。我觉得张铎挺好的，我真的挺喜欢张铎。扫厕所？什么？扫厕所？小罗他们都在男厕所看见他了。我会处理的。什么大惊小怪的？这算什么？这算什么？我去找。回来！你要干嘛去呀？我要去找吴总啊。干嘛找吴总啊？他当时答应我，我真的没有想到他会给你安排这样的工作，对不起啊。这样吧，我有一个长期和我们合作的会展公司，我和他私交不错。我给他打电话推荐你过去吧。不必了，我现在挺好的，真的，我求求你不要再管我的事儿了。不可能，在我最困难的时候你帮助过我，我现在不可能袖手旁观。那个时候我也是更多的为了自己，我不想让你有太多的绯闻，我更不想让别人认为我是吃软饭的。再说一遍。考虑考虑你自己吧，他不是对你挺好的吗？他才是能够真正给你幸福的人。祝福你。对的。
干嘛呀？张朵被分配到后勤部打扫厕所去了。怎么了？心软了？咱们把他整到这份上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有什么过分的呀？你小时候没听过那个农夫与蛇的故事啊？上面怎么说的？好好先生不能当。那你还想怎么样啊？什么叫想怎么样啊？你不明白我为什么整他吗？有他帮着李月彤，就挡了咱们的官路。他做这个沟通专员就挡了我的财路，所以说呀，这个张铎绝对不能留在公司。看看啊，有易拉宝，然后后面是担架，还有。进来。吴总。吴总，我有话和你说。你先等一等。那个，把这个预算赶紧做出来，好吧？好，不行追加一些也可以。吴总，啊，我非常着急，我有事想问你。李总监，这大清早的，说话怎么这么冲啊？你说吧。吴总，我认可您当初为了大局考虑，说要把张铎调到其他岗位，但也不能让他去扫女厕所吧？啊，你说的是这个事儿啊？我给后勤部打电话了，他们现在只有保洁的工作，其他的岗位都不缺人。早知道这样，还不如不劝他回来上班呢，这样不是在侮辱他吗？张铎跟你说是在侮辱他吗？啊？吴总，你不是答应过我？李总监，张铎和你什么关系啊？这么帮他说话？建华姐，我是就事论事。再说了，我在和吴总说话。行了行了，李月彤，我觉得你也乖乖关心关心你自己的工作，要没别的事儿，就先回去吧。哎，我说，他是谁呀？他就是你一个下属。你看看你，把办公室都让给他了。你看看他的办公室比你的都大。行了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赶紧拿你的预算回去忙你的吧，快。你这个人，好人坏人都分不清，谁对你好，谁对你坏，你都不知道。看什么看？以后再也不信看了，烦人。看你能不能闯过这关了。委屈你了，男子汉大丈夫，能屈能伸，不算什么。